这联系人打不通，问一下。嗯，喂，怎么？你是这个电话小姑娘的朋友吧？ 带你去医院，别担心，我在呢。<noise> 我们去医院。<noise> 你别担心啊。 我们马上就到医院了，别说话也别乱动。你别看镜子。喂？喂，吴颖，你在医院吗？曾里出事故了，需要准备手术。什么情况？伤得严不严重？他下颌磕破了，有大面积出血，人也暂时不太清醒。有没有伤到骨头和关节？身体和关节没有什么事情，但是下巴需要缝合。好，好,好，好，我在马去准备。 曾丽，你别睡着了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曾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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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伤口比较深，但应该没有伤到踝关节，需要缝合一下。我需要缝针吗？这是个小手术，不用去手术室，在这里缝就可以。按理来说应该是我来缝，但是我们院都知道你的缝合术一流，要不你来吧。好，我去找人帮忙。 总理，那我们先清理一下伤口。<laughs> 放松，不能摸，摸的话伤口会感染的。 你现在倒是什么样、啊？放心，缝好了之后和原来的一模一样，有我在呢。那我处理伤口了，可能会有点疼，忍一下下就好。 打麻药了，吴医生，你来替我缝吧。好，我们先打麻药，放松。 我的缝合术也是数二数三的，保证不让你留疤。那我们开始了。三二。 一，要不我拉着你上去。你平时都是这么刷牙吗？然后一次两到三颗牙，上下轻轻的刷。 老师，我这技术还可以吧？谢谢。啊。你这真谢谢听着，曾黎好像不是我家的了。吴云<也>。好了，我去帮你家曾黎取药去。别碰，小心感染。还疼吗？一,一点点。以后。 禁止骑自行车出门，还是走路安全些。二老师，我跟于起。不着急，慢点。我只是伤了一下下巴，又不是伤了腿。伤了下巴还那么多话？怎么样，伤口还疼吗？嗯，就是有点困。你麻药劲还没过呢，困很正常。要不？ 你先去睡一会儿，我帮你弄完药我就走。嗯，谢谢老师。 啊。Ah. 完了完了！我什么时候脱了裤子的？啊，全被赖老师看光了、哎！赖老师，你会不会觉得我很开放？啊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 怎么都是这句话？安小初，你在想什么呢？啊！你别想了，曾力可千万不要误会我呀！ 我以为你早走了，啊！我怕你醒了之后饿，就给你做了点东西。汤也好了，我去关火。 是，我就先回医院了。安老师，我有句话要跟你说，就是就是我跟于毅的事。我知道你看过我给于毅写的信，我承认我以前确实很喜欢他，我也以为除了他以外，我再也不会喜欢上任何人了。 但是最近，我好像发现，我已经不是曾经那个高中的女孩了。我今天早上找你复查的时候，我只想告诉你，我已经跟雨雨讲清楚了，我喜欢的人不是他，而是。 记得我刚才关了呀。你你很有可能把火开到最大。有可能。我来吧。没事吧？我看看。你别动啊。还好，没事。不过呢，你最近走路要小心啊。吃饭的时候也要注意。 过年的时候，我在电话里跟你说，你的心还在不在？如果还在的话，我要把它取走了。 没人信，他脸都伤成这样了，他还好意思亲你、啊？没有，他就是稍微轻轻的碰了一下。啊。我的麻醉还没有完全恢复，所以下巴跟嘴唇都是麻麻的，没什么感觉。哦、啊，等一下，他跟你表白了？我们亲着亲着，他电话就来了，说诊所那边有病人在等着他，所以他就走了。 你们现在这算什么关系啊？他还没跟你表白就亲你了，那这算怎么一回事啊？不是应该先表白再亲亲吗？这算什么行为啊？吃豆腐，他吃你豆腐了，吃你豆腐了。去哪儿啊？哦，我去接个电话，这儿太吵了。你接电话紧张什么呀？不会是要给艾老师通风报信吧？我，我是觉得吧。 你让艾老师急一会儿就算了，你总不能急一天吧？嗯，所以您赶紧告诉他，我们在 KTV，你过他不来？好。喂，艾老师，我们在 KTV 呢。对，曾丽姐姐没带手机，她问你要不要过来。点酒，今天就让他过来，把他给放倒。谁让她欺负我们曾丽？什么时候欺负的？怎么回事啊？这你不用管，你就负责把他给灌倒。放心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喂，艾老师。喂，曾丽。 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、啊，你有事啊、哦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啊、哦，没事没事。艾老师他说他现在有点忙，可能过不来，所以下次请你们吃饭。喂，啊，一会 KTV 旁边雪奈的茶，可以可以。那我一会儿我跟他见。好。嗯，我先走了。你、啊、就护着他。等会儿，还没说清楚他到底怎么欺负你了。哎，这邓好人，邓好人。你快去吧。 你没拿手机，别跑太远啊！KTV 离这儿也不远啊，怎么还没到？哎，老师，喂。不好意思啊，这太吵了。怎么了？我现在还没有等到曾黎呢，他是不是又回去了？他走了很久了，你俩还没见面、啊？他刚刚跟我说的是，雪奈的茶，我没有听错吧？ 没错、啊，这家店到处都是，你们是不是走岔了？都七点了，已经过了一个小时了，怎么还不出现、啊？你怎么才来啊？你知道我等你等了多久吗？你看看你给我发的定位吗？这条路西边还有一家雪奈的茶。 不好意思，这附近是不是还有一家雪奈的茶？对呀、啊，在哪里啊？就沿着这条路一直走，走两个路口，西边就是了。谢谢。 谢谢是永远无论何时你需要我就在线。黄、啊、老师我不是故意被带手机的是一个字、呃、那个。